jungle. Audio Jungle. 原标题：毛主席的外交政策，从一边倒到三个世界。由于历史的和现实的原因，世界存在不同的利益集团。1974年2月22日，毛泽东会见赞比亚总统卡翁达时说：我看美国、苏联是第一世界，中间派日本、欧洲、加拿大是第二世界，咱们是第三世界。他还说，第三世界人口众多，亚洲除日本都是第三世界，整个非洲是第三世界，拉丁美洲是第三世界。第三世界，这就是毛泽东的三个世界的理论。这个理论为我国广交穷朋友找到了根据。说到这个理论，不能不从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时的外交政策说起。中国共产党的外交开始于与美国人打交道，还在抗战行将结束之际，在中国日益紧迫的面临两个中国命运之争的关键时刻，毛泽东一度希望美国能帮助中国避免内战。他对美国政府抱有很大的希望，希望与美国建立持久积极的友好合作关系。但是言而无信的美国深深地刺伤了毛泽东。美国政府一方面在中国进行调处，另一方面又积极支持蒋介石打内战。尽管如此，毛泽东清醒地认识到，对于军事处于劣势、政治上没有合法地位的中国共产党人来说，少一个敌人总比多一个敌人好。何况美国还是西方资本主义世界的首领，对蒋介石还有巨大的影响力。因此，中共中央提出中国人民爱好和平，既不反苏也不反美的立场。事情发展总是不以人的意志为转移的，毛泽东有钢铁般的意志，也有扭转乾坤的能力，但无法改变美国政府对中共的敌视态度。斯大林、毛泽东在这种形势下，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后决定实行一边倒的外交政策。1949年6月30日，毛泽东在《论人民民主专政》一文中公开宣布了一边倒的外交路线。他说，我们在国际上是属于以苏联为首的反帝国主义战线一方面的，真正的有益的援助只能向这一方面去找，而不能向帝国主义战线一方面去找。这就是新中国成立后的基本外交政策。根据这个政策，中国政府开展外交应该承认一边倒的外交路线，对新中国在艰难条件下站稳脚跟、争取有利的国际环境起了十分重要的作用。但是这个政策也是当时条件下的产物，特别是50年代中期，随着斯大林去世，中苏关系开始逐步恶化，美苏美日关系进一步缓和，这些促使毛泽东重新审视一边倒的外交路线。1956年11月1日，中国发表《中华人民共和国关于苏联政府1956年10月30日宣言》的声明，首次明确提出把和平共处五项原则贯彻到社会主义阵营各国的关系中，这标志着一边倒的外交路线的终结。珍宝岛冲突随着中苏关系的恶化，毛泽东不得不以极大的精力筹划反对苏联侵略的斗争。珍宝岛的枪炮声宣布了所谓世界分为社会主义和资本主义两个阵营的提法已经完全不适合时代的要求。那个强大的社会主义阵营一夜之间就陷入了四分五裂，毛泽东不得不重新认识世界格局的划分，不得不对国际外交战略重新思考和重新定位。正如毛泽东所预料的一样，随着中国人民的胜利，在亚洲掀起了民族解放运动的新高潮。50年代中期，以埃及维护苏伊士运河主权斗争的胜利为标志，迎来了非洲的觉醒，亚非拉的民族解放运动以更加迅猛的势头发展。这一切使毛泽东感到高兴，也使他看到中国人民的真正朋友所在。毛泽东读书，毛泽东带领中国人民站在反帝前线，他把美国对外侵略看成是把绞索，这根绞索的一端交给了中国人民和全世界一切爱好和平的人民，另一端则套在自己的脖子上。毛泽东带领中国人民站在反苏斗争的前沿，中苏之间的论战火药味越来越浓，但丝毫看不出毛泽东有任何畏惧。
在斗争中，毛泽东和中国人民表现出顶天立地的英雄气概。毛泽东通过深入观察发现，资本主义世界也不是铁板一块，欧洲各国医治了战争创伤，经济迅速发展，他们同美国之间的矛盾开始暴露，他们不满美国的控制。1964年，法国总统戴高乐不顾美国的反对，宣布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并同中国建立外交关系，实践出理论。毛泽东分析国际形势的新变化，提出了中间地带理论，他把亚非拉称为第一中间地带，把西欧、日本和加拿大、澳大利亚、新西兰称为第二中间地带。中间地带理论是三个世界理论的源头。毛泽东在上海会见蒙哥马利元帅，毛泽东感觉到中国与第一中间地带和第二中间的带有许多共同之点。他对英国蒙哥马利元帅说，我们不感到英法是威胁，我们希望英法强大起来。他对来访的法国议会代表表示，我们做个好朋友，做过好朋友，你们不是共产党，我也不是你们的党，我们有两个根本的共同点，一是不许有哪个大国在我们头上拉屎拉尿，谁要控制我们，反对我们，我们是不允许的。二是两国在经济上和文化上加强来往。毛泽东对世界的观察越来越深入，到1974年，新独立的国家已近百个，而苏联执行霸权主义政策，与美国成为了两个超级大国。就在这个时候，毛泽东提出了三个世界的理论，他认为美国、苏联是第一世界，是最大的国际剥削者和压迫者，是新的世界战争的策源地。第二世界情况复杂，有的至今还同第三世界保持着不同形态的殖民主义关系，同时所有的发达国家都在不同程度上受着两个超级大国的控制、威胁或欺负。第三世界的国家虽然取得了政治上的独立，但都还面临着肃清殖民主义残余势力、发展民族经济、巩固民族独立的历史重任。这些国家地域辽阔，人口众多，资源丰富，这些国家受的压迫最深，反对压迫、谋求解放和发展的要求最强烈。毛泽东明确把中国放在第三世界中。毛泽东的三个世界理论很快走向国际舞台。1974年4月6日，邓小平率中国政府代表团出席联合国大会第六次特别会议，他在大会上发言时指出，从国际关系的变化看，现在的世界实际上存在着互相联系又互相矛盾的三个方面。三个世界，美国、苏联是第一世界，亚非拉发展中国家和其他地区发展中国家是第三世界，处于这两者之间的发达国家是第二世界。首先，苏美两国都是霸权主义超级大国，是新的世界战争的策源地，他们两家都拥有大量核武器，他们进行着激烈的军备竞赛，在国外派驻重兵，到处搞军事基地，威胁着所有国家的独立和安全，他们都不断对其他国家进行控制、颠覆、干涉和侵略，他们都对别国进行经济剥削，掠夺别国的财富，攫取别国的资源，因而他们是第一世界、第三世界广大的发展中国家，他们的极大多数过去是帝国主义的殖民地和附属国，他们过去长期遭受殖民主义、帝国主义的压迫和剥削，他们取得了政治上的独立，但都还面临着肃清殖民主义残余势力、发展民族经济、巩固民族独立的历史任务。这些国家受的压迫最深，反对压迫、谋求解放和发展的要求最为强烈，他们是反对殖民主义、帝国主义，特别是超级大国的主要力量。我们把他们称为第三世界，处于超级大国和发展中国家之间的发达国家。中国把他们称为第二世界，他们当中的一些国家原是老牌殖民帝国，只是现在力量大大衰弱了，但是他们至今还对第三世界国家保持各种不同形态的殖民主义的关系，他们都在不同程度上受这个或那个超级大国的控制、威胁或欺负。这些国家都在不同程度上具有摆脱超级大国的奴役或欺负、维护国家独立和主权完整的要求。邓小平向全世界宣布，中国属于第三世界，
中国现在不是，将来也不做超级大国。邓小平这个理论向世界公布后，在世界上引起了强烈的反响。中国属于第三世界，在联合国五个常任理事国中，中国是唯一的第三世界国家，是世界所有第三世界国家坚定的朋友和代言人。中国的国际战略是依靠第三世界，联合第二世界，以对付第一世界。从1974年开始，中国外交走上紧密联系和团结第三世界，争取第二世界与第一世界做斗争的轨道。邓小平曾经对毛泽东三个世界的理论做了很高的评价。1979年3月30日，在党的理论务虚会议上，邓小平深情地说，现在可以看得更清楚，毛泽东同志在他晚年为我们制定的关于三个世界的战略，关于中国站在第三世界一边，加强同第三世界的团结，争取第二世界国家共同反霸，并且同美国、日本建立正常外交关系的决策，是多么英明，多么富有远见。这一国际战略原则，对于团结世界人民反对霸权主义、改变世界政治力量对比，对于打破苏联霸权主义企图在国际上孤立我们的狂妄计划，改善我们的国际环境，提高我国的国际威望，起了不可估量。